今天文香弟弟，我要来查修这一台纳智捷的 U7。真是不好意思，我的头发有一点卡住啊。在查修之前，我习惯先来一首 Apple Light 98.9。首先，我决定先把引擎升高。 于是我决定先使用工具把下护板拆掉。真心建议大家一定要买一支90度的电动扳手，在我们工作的时候，其实真的很方便。 它的压缩机看起来怪怪的，而且它的压缩机轴心有一点半咬死。为求谨慎，我还是决定使用听诊器。这个听诊器我称它为不专业的听诊器，只有像我这种不专业的人员在使用的。我决定先拆下我那帅气的头灯。这个听诊器其实还蛮不错用的，而且它还有单向收音的功能。 可以很快的抓到异音，在使用之前，我们一定要先做测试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发现我的特工都很容易坏，至今还找不出原因。